欢迎收看2100周末开讲，燕怡。观众朋友晚安，我是顾明怡，欢迎收看2100周末开讲。今天我们带你来看到呢，这次这个江毛配确定之后，果然在今天有最新的一个财经的名单出来了。我们想问的是，有没有所谓的行情？礼拜一在股市上有没有办法反应？今天有专家现场来解析。而紧接着带你来看到这个名牌包，贵妇小姐人人爱，中间有多少利润呢？我们就看一位驻外人员的泰座大人带了非常多的包包回来跑单包，这下被带到了有一点尴尬。今天也会有达人在现场为您来分析。我们介绍很多来宾参加我们的讨论。首先问一下邱毅委员，大家好。陈凤仪小姐，大家好。王宏威议员，大家晚安。好，今天我们专家之一是汪杰明先生，大家好。还有今天穿得很像明星的林瑞图先生，林瑞图议员，好，已经现在已经要走丝绒路线了，西装外套就很像明星了，对不对？所以呢，说到这个明星呢，当然现在最红的人就是我们的新的这个行政院长江宜桦先生。那大家都想看说江宜桦上来之后呢，整个内阁的调整，尤其财经的部分有怎么样的让人耳目一新？最新的讯息我们刚收到的就是管中闵先生要兼经建会的主委，而经济部这个大部呢是叫张家柱来接任。我们要看看有没有可以让民众觉得有点信心，有没有办法在股票反应。我们来看一下今天的新闻发展。行政院副院长江宜桦接手行政院长，财经内阁会不会大班风？台股表现很淡定，收盘小涨5.95点，虽然是去年4月以来最高数字，但庆祝行情只在人事宣布的那一刻小小兴奋。财经内阁转换成建设内阁，台股开盘不久先拉黑到7832点，直到10点政院记者会，期待新政策下才急拉到7866点，来到近10个月新高。尤其工程交通股特别给政府阁揆面子，航空城概念股带头看涨，元雄港盘中涨幅超过6%，中贵一度涨停。毛治国工程出身，也让工程营建类股几乎都开红盘。陈冲即将现任，回顾成绩，偶在冲击下，陈冲去年复明上任，台股虽然年中曾掉落到6800，积极稳盘下，台股走出国际风暴，站回7800点，比上任时还高。陈奎民调满意度从去年底23%上升到26%，不满意度也减少，比马总统进步还多。人民币存款2月6号上路，台美贸易协商 TIFA 3月底前也将在台北举行，各种利多话题，台股年后开春行情备受期待。哇，今天经济部长跟经建会主委宣布啊，明天的台股不晓得会不会捧场哦。那当然，财经内阁是这一次哦，大家都讲说应该带动台湾的经济，但是我们也看到哦，准备接行政院长的江宜桦，他说他不会哦全部动，但是其实哦看到了这一波哈。哦人事它其实跟整个国家未来的哦经济情况或政治稳定其实是蛮相关的，但是我想请教一下杰明兄，你能不能看明天大概会怎么样？有没有所谓的行情啦？我当然是希望有行情啊。不过最近的股市的确是表现的外变可能比我们里面还热。我们知道最近这五天呢，外资买多少了？外资买了310亿啊，这可能是最近这大半年来最好的数字。可是也明显看出来，就是全球正在打顺风车啊，台湾也会顺风扬帆而走。所以我们是先用小小兴奋。那其实兴奋有几件事情，可能当然我们希望在整个资产呢、啊，还有营建部分能看到很好的表现。其实比较大家在意的事情是之后，因为它是叫非典型财经嘛，很明显的是它打算从内需的角度来振奋经济。那我们台湾的确现在状况就是内需啊，因为之前油电双涨，好像有那么点闷。所以呢，如果能够从营建啊资产带动台湾的景气啊，不妨是件好事情。这是第一点。第二点，其实我们比较关注部分也是跟内需有关。是人民币的这个消息，对，那因为最近人民币有两个消息，一个是我们的台湾的证券可能到那边可以全资全盈啊，就是我可以51%的这个持股，所以对银建也充满一点期待，因为毕竟中国股市已经哈从去年到现在大概涨了20个百分点有吧，从1900点现在2400，所以这部分可能对台湾市场也有点一点信心。那其实我觉得最重要的事情是管中闵如果能够当金建会主委的话，其实是蛮期待的。管中闵博士他本身是一个就是我们说计量经济学的翘楚，而计量经济学所讨论事情是哪一个经济因子放进去的时候可以放大总体经济。那如果他做经济会主委，也许可以更了解台湾在投资部分会有一些加分。那过去他几次出手，虽然在这个所谓的最低工资部分大家有所抱怨哦，但是毕竟这部分让所谓的外劳薪水不再增加，那让这个一般的企业主可以取得比较低的外劳的薪资，当然这部分有些可能劳工会生气，但是对于台湾的这个劳就是劳工的供应来说，我觉得它是蛮好的。
的，所以我们积极观察。好，所以老实说，我还是要强调，我跟董志先生我们是没有买股票的人，所以我们也不晓得，就是说所谓的这种新的财经内阁的小调整有没有行情会出现。但是我们先来看一下好了，这个外资看十年，就是刚才杰明兄讲的台股挑战9000点大关。其实我觉得这些数字啊，我们常常报，可是有时候来了一个状况之后呢，可能就不晓得会变成什么样子。那我就想请教一下这个邱毅委员，所以我们看一下这样子的一个这个新的出来。其实张家柱先生也是老将了，他是官员老将，然后管中明先生也在这个内阁团队一段时间里头，到底这个人出来会振奋市场吗？还是真的要看整个行政团队端了是什么东西？那我甚至认为他今天这个时间宣布，其实都可能有一些明天的思考了。股市表现好，基本是全球的因素了哈。那你如果说就江宜桦这个内阁的话，你会在股市里有多少的震撼？我是持保留意见的。那江宜桦的组阁当然有点跌破眼镜，就是说他取代了陈冲。那基本上江宜桦是学政治的，陈冲是被视为金融才子，所以陈冲本身财经是内行的，那江宜桦对财经是外行的。而江宜桦在担任副院长期间处理过几个相关于财经的政务，那么都没有处理得很好，一个控制物价的物价稳定，另外一个是提升股市动能，其实都没有做好。那也就是说，到底江宜桦有没有补强他的财经专业不足的这一部分？那如果说是以内需为主体的话，那找张家柱那就很奇怪了，因为张家柱基本上当然做过很短时间，在刘兆玄内阁的时候做过很短时间的中钢的董事长，可是其实他在中钢期间是被总经理架空的，所以他其实在中钢是无所作为，我觉得邱委员相当之看衰，他以上的言论都是很看衰的。没有，那这个是就事论事，是是是，而且张家柱本身对财经是外行的，这他财经完全是外行的。那管中闵当然是学财经科班出身，但是管中闵基本上是一个纯学者型，他在实际的产业的实务方面他是不熟悉的。当然他做了几年的政务委员之后，可能状况会比较好，但是是不是会，我严格来说我可以这样说，其实管中闵可能比尹启明还不如。好，天哪，所以在这样的情况之下，以上三者都没有什么好评。你说这样的一个补强的，这个所谓的补强的财经内阁，当然大家希望换掉的施延祥、尹启明都下去了，但是换上来的人，假设我昨天在北京，我本来听到以为说金监会主委是薛琪，我就很振奋。对，如果金监会主委是薛琪的话，那我今天我讲的就完全不一样了。好，因为薛琪的话，第一个他是我老师啊，我很了解薛琪。那薛琪对台湾的财经是熟得不得了，而且薛琪是很有看法、很有创意的。那2004年的时候，其实连宋那时候如果赢的话，金监会主委就薛琪。对，2008年的时候有人极力推荐也是薛琪，那薛琪后来到证交所担任董事长，其实表现得也很好。那如果今天金监会主委是薛琪，经济部长是王中玉，那我跟你说，那我几乎可以打包票，这个明天就有行情，一定是好成绩。但是问题不是啊，张家柱不如王中玉啊，然后管中闵远不如薛琪啊。在这样的情况之下，你说叫我怎么有信心？跟我都不敢评价，话我看谁明天还没有就被张英文讲成这样哦。对，可是我昨天是很兴奋的，是因为管中闵好歹是中研院的院士啊。但是我们其实看到这一波人士哦，刚邱毅讲到了，就张家柱，其实在我们跑新闻时候一直是运输研究所的所长，交通部运输研究所，写他的运研所什么都，我们都跟他请教。那时候跟交通相关的，从我们台北市，我跟阿图那时候他都在交通委员会啊，我们就常哦有什么问题要请教他，非常内行啊，交通非常内行，而且做非常多的研究，也当过中华大学的校长哦。那我们其实可以看到这一波，当然里面有非常多哦江宜桦的影子，也有很多刘兆玄的影子，对，就从里面看。但是这一波，因为刘兆玄又是马英九很亲近、很信任的人，所以这一波其实还是马英九那个红卫。我觉得这用非典型财经内阁，我不大能解读。其实它就不是一个财经内阁，说实在，它就非财经内阁，但是又觉得说经济很重要，我们还是要拼经济，所以变成冠上一个所谓的非典型财经内阁。那其实刚才那个主持人小董说，我们看到很多毛治国的影子。其实我真的觉得从
从毛志格组阁、陈冲组阁到现在的江宜桦组阁，江宜桦这个其实非常非常清楚，因为他自己没有任何的人马，所以从他的副阁揆到现在的经济部哈，其实到那个交通部，其实都是整个以我大概已经很多年没有看到以交通部体系为主的一个内阁的团队。我不能说交通跟产业无关，因为事实上台湾的经济发展跟交通事业其实关系非常非常大哈，包含我们过去的三通。现在的桃园航空城刚刚讲的这个所谓的这个内阁的改组的概念股，在十五档里面其实很多都是跟交通相关的，交通啦、观光啦、资产股其实都是相关的。那我这样解读啊，那个当然因为邱毅委员可能对像薛琪其实我也很熟，以前他在经建会的时候我就在跑他。那我认为呢，他这样的一个这个调整，当然是我刚刚讲说，其实这个内阁你可以看到刘兆玄的影子、组阁的影子。另外一个就是说，我觉得非常特殊，就是经济部是由一个跟经济部几乎没有渊源的张家柱，跟经济部所有的渊源就是那个很短很短任期的中钢董事长，而且是莫名其妙他就辞不干了。后来又发生灵异历史的传闻之后，大家还晓得说，哦，原来为什么那时候他不要干，他干不下去了，他不想搞这些东西了。那因为你知道中钢董事长是多少人争破头啊，可能每天呢都在走后门、走前门，希望官叔能够继续当中钢董事长的。可是张家柱很有胆识哎，或者是说这个人他脾气也很大啊。老师不干了，好，我不想跟你们搞了。那现在把它放在经济部，可能我觉得唯一可以去做一个比较好的一个理解，就是我们未来国营的事业改革其实非常重要。我们过去为什么中油台积一直没有办法改革成功，不是说他们不愿意改革，是他们都有包袱。这些人不是你原来你的部署，就是原来你的长官，然后其实大家渊源都很深，你怎么去做改革呢？所以我觉得张家柱到了经济部底下，我不认为说，因为他对产业事实上是不熟的，他对交通是运输研究其实跟产业一直在点头，事实上是不一样的。但是呢，他如果能借重他，真的可以。他没有这些包袱，然后可以有一个改革精神，我觉得这个是一个契机了。好，所以我补一句啊，我补一句，就是说洪威补一枪嘛。洪威本来认为是这样是有信心的。当年张家柱到中钢，其实就秉持这样的观念，因为他跟中钢没有渊源，所以他的中钢应该可以以进中钢没有渊源的情况下可以改革，可以没有包袱嘛，可以改革。是，结果到最后发现改革未成，反而被反改革力量逐出了中钢。所以我很担心他重蹈覆辙。所以我现在看到很多很有趣的意见。刚才我们杰明兄算是这个市场人士嘛，一直说哎呀，我们看到怎么样分析啦，应该有个很好的这个新阁揆的概念股啦。可是我们政治界的说法好像都是比较反面的。那我们就来看一下十五档新阁揆概念股，这到底有什么关系？我们先快速的看一下，有资产，有营造。营建、观光、博弈，我们是看2月1号的盘势，所以我们给大家很快速看一下什么广丰、台肥、荣运、中贵、三洋、中工、达兴工、台开、远雄、桃园店、蔡兴旅、凤凰，还有秦伟、广基、五峰，都是所谓的概念股。那我们还是要问一件事情，有很多人就看一下风向，那明天我们到底应该怎么样来做？所以陈凤馨小姐，您是专家，到底有没有这回事？那台股真的在接下来有9000点的可能性吗？股票市场永远在找题材啦，但有些题材就是一两天的，然后大家开心一下就好了。我其实看我先讲一下，其实我听到管中闵兼基建会主委、张家柱兼经济部长，这两个我都认识哦，我心情有点低落。我的低落，当两位都已经讲了很多。那管中闵他其实在经济学的成绩是没有问题的，绝对毫无问题。不过他在当政务委员的时候，其实他发生的一个状况是，我所了解是因为他不太熟悉官僚体系，他很容易被官僚体系糊弄，所以你会发现说他所审查的很多的案子到最后行不通，他都被官僚体系欺骗了，而他不自知。所以作为学术很棒，可是作为一个领导，我觉得唯一我现在能期待的就是他做很好的幕僚，那在自由经济示范区这些议题上面，他做好了幕僚的工作之后，让毛志国去当霸王吧。我觉得我唯一能够期待的是这样哈。那张家柱他在交通部议员所的时候，我那时候刚好跑交通部的新闻，跟他也很熟。张家柱呢，他也是一个当初是刘兆玄三大爱将之一，毛治国、欧进德跟张家柱三个人都是聪明绝顶、智慧过人，都是非常棒的人。但是张家柱有一点，他就是个谦谦君子。那谦谦君子要去负责改革，就会有很大的困难，可能会全身是伤。所以我这边必须要警告张，就是要劝告张部长，是为了他好，也是为了国家好。
你必须要改变你自己性格上面那个太君子太绅士的部分，否则你是做不好经济部的改革的。那好，但是呢，艾森豪说过，战争永远都是乐观的人才打赢的。那我们就讲乐观的部分，因为毛治国跟张家柱呢，他们是非常要好，然后关系密切，过去共事的经验非常的好。毛治国是个点子王，我这边可以透露一点，我非常清楚的知道，当他当初亚太营运中心要突破很多困难的时候，所设立的境外特区那四个字是毛治国的 idea。 那毛治国有了这个点子，然后交给了刘兆玄，刘兆玄花了一整个农历春节的期间，然后跟毛治国联络之后，然后把它规划出来，才使得那个时候几乎可以上路，但后来因为两岸政策的关系，使得这个案子又死掉了。所以毛治国是一个常常能够突破创新的人，所以我这边能够期待，我觉得比较有可能实现的是，我觉得桃园航空城毛治国在那个位置上有个交通部有个经济部协助的情况之下，实现的几率会比较高一点，可能速度也会快一点，如果他能够发挥他点子王的创意跟冲劲的话。第二个部分是自由经济示范区在管中闵这个学术的理念上面，它可能会就会强化。第三个就是这个人民币的概念呢，其实它势必会推行。所以这三件事情，如果大家真的要追概念的话，那个相对来讲比较有机会实现的，我觉得是这三大概念。至于工程营造的部分，预算已经编完了，谁来当部长，谁来当副院长，谁来当院长，政治平行面看来，对于这两个人士，这三位非常有感。对啊，反正你现在新上任的在执行毛治国毛副院长哦，他所通过的预算，那我们稍稍看一下哦，这一次大概内阁的概念股哦，就是你看台塑、远东新哦、新坚，其实就概念一下就概念一下了哦，对，然后华航哦，这些概念一下哦，然后远雄哦，但是我们看哦，其实刚刚凤仙讲管中闵很常常被官僚系统糊弄啊，我们的官僚系统是真的很严重啊，你看中正哦，桃园中正机场哦，那个林克颖这个印度人的英国籍的就跑掉了，结果台湾大家人神共愤，有人出来声援他，这个人哦叫艾琳达哦，过去在台湾哦，其实我们跑媒体，大家很多人对他都很熟悉的哦，那他出来他说林克颖应该跑，而且不要回来，很多台湾人听了都非常生气，到底怎么回事？回来我们再来谈相关话题。对啊。只看从阳台探出一颗头，虽然在家但不愿出面说明，因为艾琳达前几天发表意见说林克颖潜逃是跑得好，在舆论一面倒的情况下力挺学生林克颖，艾琳达的声援让网友一面倒的批评，有人要艾琳达滚出台湾，也有人说他没同理心，甚至说艾琳达根本是在挑衅台湾人。我觉得这个基本言论自由啊，大家喊杀，那我们又跟着喊杀，或者是不为他讲话，那是真的一个非民主社会的做法。艾琳达强调每个人都有言论自由，她可以理解家属的伤心，但还是强调相信自己的学生林克颖是受到不公平审判才不得已潜逃。你还有资格好讲人权啊，我家属人比拢无资格，拢白死的，伊讲了话就更好离开台湾啦。死者家属认为艾琳达的说法是种二次伤害，黄爸爸气愤难忍，一个是当事人家属，一个是强调以客观立场看待事件的助理教授，双方各自坚持立场，林克颖引起的波澜最终还是得由自己亲自面对，才能对事件和死者家属还有支持他的亲友有所交代。艾琳达说不相信台湾的司法，可是他努力成为中华民国国籍拿到身份证的人了、啊、哦，当然了、啊、但是林克颖恶劣到什么地步，撞死了以后赶快把车子卖掉，宾士车卖掉，赶快要从金门走小山峰逃跑，然后赶快赖给那个泊车的小弟说就是那个泊车小弟撞死，不是我，后来人家去调录影带证明就是他，然后他说他不公平哦，那就是这么恶质的人啊。但是我们看哦，艾琳达哦，因为过去在党外他其实是非常有知名度，那他这次出来挺林克颖，大家记得三天前有一个号称林克颖教授的人拿出三点声明，其实就是他哦，他就是在帮他，但是当然你要帮他也可以，可是你讲这样的话让人家非常不解。阿图哦，跟他是应该熟识的。对，
那艾琳达本身我也蛮熟的，他是我们前主席施明德，我以前我也跟过施明德嘛，那我是最有权利要帮那个黄国安，就黄俊德的爸爸讲话，因为他的授权书这是证明，就是林可颖他所撞死往生的就是一名这个非常孝顺的黄俊德先生，对对对，他的父亲的授权书都在我手上，都在我手上。那艾琳达他是一个难耐寂寞的人，非常难耐寂寞，他以为他现在消声了，他就好像受不了。其实我来讲一个内幕，艾琳达跟林克颖他们怎么认识？他们在PUB认识的，包括现在跟林克颖在同居的这个台湾女子也是在PUB他们认识。可是艾琳达不是他的老师吗？算了，不是老师，林克颖怎么有读书？他每天就是来台湾，他就是都是在酒店在混的人呢。真的、哦，他是一个极淡的人呢。而且刚刚我们董哥有讲，那时候我们不是在去阻止小三通，我从金门要绕跑，那是他都从小三通他就走了。不要说来这次又拿白人的护照去偷，说他的友人，他自称说他的友人白人护照。那白人护照来，他是印度人，是黑色的。是。那我们的出入境大队竟然是黑白不分。那今天我们说实话，林克颖他连住哪里，这个都是以前我们调查出来资料，而且我们的警方也是非常非常的积极要查。为什么积极要查？因为林克颖那时候，我们大安分局的警员不但是退却前发现的那部面子的车子要脱手以外。另外是那个林克颖，他当初他违反一个著作权法啊，绕跑的时候也是当我们的警员去查出来，他是在英国，他犯罪后被通，就是偷跑出去，后来我们台湾也发布通缉，他在英国更改名字，我们台湾的那个那时候叫做出入境管理局，为什么要叫他进来？出入境管理局现在叫移民署嘛，是啊，现在他们有出入境大队在，所以您觉得这个事情就是这个林克颖他跑出去有没有什么内幕啊？因为现在都是当然这个什么一时看走眼啊，然后被记大过干嘛？但是有内幕吗？这不可能看走眼啊，因为刚刚我们已经有讲，他换那个林克颖犯罪以后，他撞成他就从小山东要绕跑了。对，那时候要绕跑，他再加上他有一个前科记录，已经被通缉。这次在台湾，不管你是过失杀人，或是蓄意杀人，你今天你总是要收押，何况你又从小山东要绕跑。所以基本上，我们只是要回到艾琳达女士。不是，那艾琳达她是一个难耐寂寞的女人呢、啊。我可以讲这句话，为什么你来告我？我都没关系啊。因为为什么？当初他们也我去那个黄国安先生，就是黄俊哲的父亲，是因为他的妈妈现在是瘫痪，这边都有写。是那时候他说要告我了。那时候说要告我，我说我一生那个时候艾琳达就在帮这个，就在帮他跟一些学者嘛，就在帮他了。因为他们常常都在PUB混的人啊，那PUB在台湾的PUB是不正常的PUB哎，当然不一定啦，我们也不确定他们不是这个我的个人言论不跟你们节目没有关系，因为我去查这个案件，我查到什么地步呢？那我想问一件事情，如果你的解读知道这么深，艾琳达为什么没有？对，艾琳达是根本他自己写的。我告诉你啊，林克颖他没有这个，没有那个胆量说要叫他，是艾琳达自己来写的三点声明上，对他那一个难耐寂寞的人啊。是在写着啊，是怎么这已经查到那么清楚了？我觉得会让很多这个看到的人觉得很愤怒的，就是这个林克颖跑掉呢，已经是人神共愤了。艾琳达女生还说呢，这个有肤色的歧视。我们知道这个林克颖他其实是不是什么这个优良的国民啦？因为除了他犯了一些罪，然后改了名回台湾之外，今天还有报上爆料说他多年之前还欠了印刷公司90,000块钱，所以他就不是这种平常就是小错不断的人。那我们就要问一件事情，艾琳达为什么说我们的司法对这个人不公平？那他是印度裔的英国人，还说有肤色歧视，怎么会扯到肤色那里去？邱委员，林克颖在夜店圈里面其实名气是很差的了，真的、啊、是很差的。哦、对，那基本上林克颖他所犯下的，你想想看，酒驾你撞死人，你还想逃跑，而且拿着白人的护照要蒙混过关，这个过程里面我一直怀疑。他应该是有勾结的，有官商勾结的。如果你没有勾结，说实话，一个被通缉的人，你怎么可能拿着一黑一白，
你的肤色是黑的，拿着白人的护照，你可以顺利的闯关。嗯，好，这跟过去那个最近被遣送回来的唐守义一样啊。嗯，是。唐守义当时也是拿着护照大摇大摆从小港机场出去啊。那你今天林克颖怎么出去的？我觉得移民署一定要查清楚，给一个交代了。这个事情要给一个交代了。是只有记过而已。对，那你除了这个之外，我非常气愤就是艾琳达的一个表现。嗯，林克颖是这样的一个人，他。你这跟司法公不公有什么关系？你都撞死人了，你都撞死人了，你还不愿意接受法律上给你应有的制裁，你还跑掉，这根本不是男人的行为。但是艾琳达竟然还跑出来声援这个人，还讲那些乱七八糟的话，我觉得他真的在向台湾人挑衅。对啊，其实他曾经哦，林克颖曾经要从小三通偷跑哦，法官本来就应该跟他声押，对，就说要你把他押起，因为他。串证跟逃亡之疑嘛，他是很明显的小三通被拦截下来，既然没有押，没有押他就哦拿人家的护照就出国了。其实这个案子里头有很多的细节哦，他其实新闻媒体都有报道，那或者说你去看判决书也可以看很多的细节。可是艾琳达在评论这件事情，他不是从说你的司法判决里头有什么样的漏洞啊，或是说这里面呢到底哪一个判决其实内容呢、啊、其实不符合司法的一个原则，他讲的都是主观挑衅的话，什么肤色歧视啦、啊、等等等等的。如果你要用主观的发言哦，坦白说那你的言论自由，但是你就不要说你是一个客观的第三者，你客观什么？你客观什么？我讲一句不客气的话，我认为艾琳达根本歧视台湾人，所以他认为台湾人不能拥有真正的司法公平。嗯，否则的话，怎么好意思在这种情况之下去批评我们的司法公平不公平呢？如果你认真的去看了司法判决书，找出里面的疑点出来，那我会觉得你很用功。可他今天不是，他说我不相信你们司法，我不相信你们的人权，我不相信你们有能力做好公平的司法判决，所以就是有问题的。我就是相信林克颖，阿伯利喜被安葬。所以我会根本的觉得说，除了他那是他的言论自由，我不去理会他之外。我觉得最重要是他让我的感觉是他根本歧视台湾人，所以就像艾琳达女士说的，台湾是有言论自由的地方，你也可以讲他刚刚讲了一句话，说大家喊杀我就喊杀，这是一个人命关天的事情，这不是杀，这是司法判决的结果，这个人是弃保潜逃做这样的事情，所以你的言论自由讲出来之后，当然社会就自由公断。我们稍后开放公听电话时间，欢迎打电话进来。另外一件事情呢，这其实跟机场有点关系，跑单帮在台湾非常多，但是现在呢，有一位驻外人员的泰座大人被逮到了，然后听说他获利的三年来将近千万，名牌包这么好赚吗？等会儿有达人在现场，我们现场来解析，马上回来。海关人员打开富人行李箱，里面塞的全是最新款的名牌包，不论是爱马仕还是铂金包，应有尽有，价值好几百万。但身穿红色上衣的韩姓旅客却没向海关申报，企图闯关入境，而他竟然还是住墨西哥台贸中心主任的太太。那两样是我妈妈说我问过的东西，就好了，我打碎嘛，求求你了，好不好？看到自己走私被抓包，韩姓女子在一旁急得掉泪。虽然她急忙撇清说这些精品全是送礼兼自用，但却有买家爆料，她已经经营网拍三年，专门代购爱马仕、铂金包等精品，年营业额上砍千万。他所带的两个皮箱都是新品，然后都是一些包包饰品，这个没有办法符合他自用的规定。尽管他的先生否认太太有经营网拍，但依照入境旅客携带行李的规定，只要超过20000元就必须申报。但关夫人上月25号入境，却被查出违法超带名牌包，全数没入。然而具有半官身份，却当起跑单帮走私被逮，引发争议。好，我们看到这外贸协会的一位这个驻外的主任的泰座大人呢，这个做这样的事情，然后据说他的获利有千万，到底这个名牌包是不是这么好赚？大家都很熟悉的精品达人中俊美嘉米卡在我们节目，大家好。对，然后我们来分析一下，到底这位这个夫人过去三年有没有报上赚的千万，而且是不是走私这么严重？她一定是逃了税，但是呢，中间有什么样的原委，我们要来说明。不过呢，刚才我们 call in 的时间呢，有朋友打电话进来，我们做了一个协询，有家长非常非常的心急。观众朋友，如果您得空的话，稍微看一下，我们看到的画面上这一位照片很长得很漂亮的美眉呢，她叫金胜芝，她不见了。我们把一些资料告诉大家，她在不见的时候
穿着桃红色的羽绒外套，外套帽子上有毛边，而且穿的是米色的套头毛衣，深蓝色的运动裤，白色袜子，无鞋带的深色鞋。重要是他已经22岁，不过有自闭症的一个倾向，所以他可能在这个走路的姿势比较僵直，眼神比较呆滞。如果您有看到这位小姐的话，请你打电话到0922086849。我再重复一次，0922086849，找志清先生，他的家人非常非常心急，打电话进来，我们也很快速的希望透过我们的节目让大家更多人知道。所以呢，我们先来看一下，回到我们要谈的这个题目哈，官夫人跑单帮走私爱马仕包包被逮，经营网拍3年，年营业额上1000万，这就是非常珠联璧合的一对。跑单帮是确定，可是是不是走私？当然我们就是说这个就有点尴尬，所以我先来看一下，要请问安妮卡，他带的货里头啊，我们有说12个精品里头有4个包，有3个是47万的32公分的双色凯利包，哇塞，要这么贵吗？真的是真的要，因为这是特殊，就是说，对，他这个是他去年开始就是。order 的新款是，那刚刚他讲，你们说他年上千万呢，我要郑重的讲，爱马仕一样东西都非常的昂贵，是，所以并不是说他赚了这么多钱，然后还有一点就是说走私这个有一点太严重了，因为我觉得舆论不要说因为发生了这个事情，他就是避了税了，对，他就是避了税，第一嘛，他被抓到他就要缴税，是，不然东西就要被没落，就是对，只要缴完税应该被罚款的。办完这些事情，我觉得是应该没有事的。是，那另外的话还有什么25万的大象灰色跟玫瑰色的 Constance 的 mini 包，很美色。这是如果你有看一下精品杂志的话，去年也是大卖的商品。那我想问一下，这个价钱到底就是在台湾买跟在这个在国外买差多少钱？它中间要这个能够赚多少？跟我们讲一下。这个包呢，因为在欧洲买的话，退完税差不多是台湾的爱马仕的7折，所以就是47万打个7折。他在柜上不是47万，他可能才38万多，37万、38万多。在爱马仕台湾的柜里头卖38万，然后在法国买呢，可能又更便宜，更7折。可是他要卖47万，这是怎么回事？为什么呢？你看他周边商品，他买了这么多，并不是你们想的说这每样东西一定都会有人买，这东西都是要看几率的。那。所谓我像我们这些店家，如果像我以前我没有开店的时候，我赚的东西就是赚这些带拿。那如果有人买，我就是多收入；如果没有人买这些东西，我就是自用。那你为了要买爱马仕，爱马仕这个品牌它为什么这么神奇？它就是让你一定要买它很多东西，你才能拿到它的主要商品，这个凯利包、铂金包。它用了这个，就是说你一定要买它的衣服、买它的鞋子，你可能要买一个那个钱币夹，或是烟灰缸，或是杯子，它才会拿出来给你看，对不对？对，哇！但是如果这样子算一算的话，如果真的这些东西都能够迅速销售完成的话，它大概这个包可以赚到十几万，因为你说在台湾差不多，可以赚个10万块一定有。它可以为了一个包，可是它的机票钱、它的住宿，还有它为了这个包，它在国外可能一直跑，跑了很多家店，是，而且要一直跟这些 sales 买了很多东西，所以才会有这种手环啊，这些皮夹什么的，就是都是博感情的结果。对，那我想问一下，这个包在台湾卖38万，但它可以销售10万，那这个 Constance 迷你包。最近很红，在台湾要25万吗？也不要，不用，大概多少钱？差不多20万。20万，对，所以我们听到这些数字之后，我就想，董哥，你看，这都是天方夜谭的事情。所以，这个凤心，我们刚才就非常的这个瞠目结舌，就说哇，这些东西，如果它可以卖得出去，是真的有赚头。那以现在目前海关的规定的话，超过2万要申报。但是我们平心而论，我们这种一般观光客，随便出去买个东西都超过2万。所以这个东西在界定上，当然就是他真的是要来做生意的啦。不过。这个怎么去看是不是走私呢？其实他就是逃漏税，逃漏关税。那逃漏关税可能也逃漏货物税，要看他的品项，因为有一些我们还会扣货物税的。对。那可是这些逃漏税呢，它广义来讲，其实就是一种走私啊。是。所以用走私来讲，它感觉上比较严重，但实际上它就是一个广义的走私。那补税的话，其实对他来讲，可能就会变得很不划算。那可是我觉得他的情况，可能后面财政部还会再去做的一件事情。会去查，因为他网络上如果营业额这么高的话，应该还会去查他的营业税，还有后面的盈利事业所得税，所以他后面的查税的工作，其实后面查税的工作还有非常的多。现在跑单帮啊，那么其实海关是大部分的情况之下，如果
看起来像自用的，比如说什么叫看起来像自用的，比如说你就买个三四件，而且呢你看起来并不是都买同一类型的商品，比如说你有买衣服，你有买包包，然后你有买香水，然后你有买酒，哈，那都是分散的，虽然你没有申报，可加总起来也一定超过20000块钱，可看起来不像是你要卖同样的一个类型的。好，这第一个。第二个是，如果你有一些是标签就拿掉了，那很明显就是自用。就算看起来很新，可你只要标签拿掉，那保证你自用嘛。因为你如果标签没有拿掉，其实要卖也变成二手价。哎，那未必哦。未必，这未必哦。可是至少他要看标签。我们台湾的海关的那个看法不是这样在看的，他是看你的东西，他看你量好像太多，他不管你怎么跟他讲说你就算没有标牌或是怎么样，他也是跟你讲，不然，除非你是检标，你当场检给他看。哦，就是他照样就是瞌睡。那我像我本身我自己在有开店，但是我从来自己的货物都是没有自己带的，我都是请那个进口商帮我，就是说申报进来。海关入库。对，那我自己曾经就被抓到，竟然不是名牌，我买了6个，就是一般普通的牌子，差不多一个3000-4000块的包包，为了急了一个娃娃。然后我买进来的时候，因为海关就把我挡住了，哎，然后一看，他说，哎，你里面有包包，然后他一看，哎，怎么一样的包包，颜色不一样的有。六个，他算一算，哎，你这样不行，你这样子，我说这不是啊，我就明明就是买回来就是为了急这个娃娃怎么样，怎么跟他讲都没有理由的，就是打碎。但是米卡，我觉得你是名头太大，大家看到你没有在电视上，所以呢，觉得说心里都有一种怀疑类型的。我给大家一个数字，最近淘宝网在台湾已经开始贩售网络的销售商品，其实台湾网络这个网拍市场太大了。对。那么你知道前就是它以城市来分哦，台湾。有很多小城市嘛，哈，跟大陆城市一起比，那么在前10里面，我们有4个城市纳进它淘宝网最热门的4个城市，而且意外嘉义是第二名，没错，是高雄，还有云林跟台中，所以你看到这个市场的规模有这么大。那么事实上跑单帮这个数字，其实它是我相信它是在海关就是所谓的随机被逮到的，因为事实上我们在周边很多人是直接会跑去日本拿货，去欧洲拿货，因为网络市场有这个市场可以养活这些人呢、啊，所以也就是说现在的状况是对于海关来说，像我自己也有被海关逮到的经验。因为那时候刚从美国念书回来，那因为台湾的维他命比较贵嘛，那我们在美国买维他命习惯了，而且就是一本嘛，你一次再灌，你不可能叫他寄个2-3罐嘛，那我们就会估计在这个可以吃可以范围之内，没有送人自己用，那就对对，就会稍微写一些进来，那也被逮到，你逮到你就二话没有说了，你就是去，那我就去跟他解释说这个东西怎么来的，那使用量算算，他还是给我打碎了，给他之后说，那你这个案子我知道了，你们自己用，那你不要太夸张，对，但是。但是目前来看哈，其实所有的观众朋友都心理准备，因为这个关太太是很不幸，正好被逮到。对，事实上这个案件已经层出不穷了。上次有一对姐妹花从韩国回来，是也是一样，她也说这自用啊，其实里面都是韩国2012年新品，太夸张了。这个等一下，我现在趁这个节目哦。我也要告诉大家说，有不孝的业者，就是像我们这种商家，他跟。就是一般的人讲说，你可以帮我带货回来，然后我怎么样，绝对这些货我会请人家去接，或是怎么样，不要傻傻的就帮他带货进来，不然你被抓到就是惨，自己就是很可怜。打电话给他，他可能跟你讲说他跟海关很熟，你跟海关讲说就是存关就好了，是你不讲还没事，你讲个存关，你的东西全部被没收，因为真的有人发生这个事情，不敢出来讲，然后就。很可怜的，就是这些东西、就是。所以，米卡这个讯息很重要，因为我看到朋友啊，常常就说女生要去哪边，哎、欸，你帮我买一堆东西，他可能连跑单帮都不是，就会碰到麻烦。对 对，会碰到麻烦，真的一定要小心，千万不要听信人家讲说，你要真的要量力而为，自己觉得可以带的范围，不要因为他跟你讲，然后就一直刷卡帮他买，进关的时候真的你自己很危险。对啊，我们这边也跟观众朋友提供一些讯息哦，旅客常携带物品申报啊，要申报税额的衣服鞋子啊，10%-12%的关税，加5%的营业税，手提包哦6%-6.7%的关税，加5%的营业税，然后3C产品手机啊，然后笔电哈，然后这些哦免税商品都要缴纳。5%的营业税，而录放影机、相机则要缴纳5%以上的关税，是每项商品税率规范而定。所以有些哦，有些可能你不清楚，但是把这些东西要稍稍记下。阿土，你我说实话，这种都是此一时彼一时，
跑单帮最好赚在民国八十年代那。为什么是那个年代呢？现在因为我们现在大概价格都跟世界税降低了，然后人家其他货币也只是说我们有没有货？而且我们台湾现在很进步，什么东西都同步了。对，一波8000多项的产品当中，4000多项都降的非常低。所以我现在我要教海关人员怎么去抓这个跑单帮的。现在跑钻石啊，跑翡翠啊，巴基斯坦人、印度人。他们带钻石，你看我们有一个防护院长去五十人带钻石，我都通了检查不到嘛。是，那钻石随便这样一带几十亿啊。哦。他到台湾来珠宝公司就卖哦，他也有证书哦，卖给你，他说赚差价就差很多。大商一塞根本就不知道。他那个差价就非常大了哦。有的血性钻石哦，有的都是那种来源不明的翡翠啊、钻石啊。像我们这个关务人，我以前我去洪都拉斯的时候。这个他光棍人的先生就洪都拉斯，那时候我立法院的时候，我们去，你还认识他们？我们认识他太太是不是？他如果他真的要不，他太太就是有在经营赚点家用了。先生的薪水也没有多高啊，他有点要补贴家用的，就他们的薪水其实还不是很低。但是我想请教一下米卡，就是说到头啊，当然我们看到大家带货很多，虽然要小心，到底这个现在东西啊，我们有说什么号称啊 Hermes 啦、Chanel 啦、Louis Vuitton 啦，这个很流行。到底我看这 Louis Vuitton 满街都是，到真的现在出去带东西啊，比较好带有赚头的，是不是还是爱马仕？爱马仕而已。现在的年头真的这样，因为台湾不是以前那个时代。台湾也是很进非常进步的国家，什么东西都是同步了，是什么东西都有了，但是唯独刚刚我讲过这个品牌，它就是它控管它的东西，它不是你超级 VIP 就一定拿得到它要什么颜色。其实我认识的朋友，他家里的水晶跟什么都是他们家的品牌，一盏都要100-200万，买了未必一定他给包啊，它这是真的是一个很刁难的品牌，是。所以像你们这种达人，如果去法国爱马仕买的话，真的就要怎么去跟他沟通，希望把最新的。我也未必啊，像我这次去，我自己都买了6个抱枕，一个抱枕要28000，哎，真的买了6个抱枕回来，可是我那抱枕要卖给谁？我只好摆在家里啦。所以基本上你为了博感情，博感情，我也买了很多东西啊。真的，有一个很好的管道，你可以买到爱马仕，你有那种无限卡的金卡，黑色。哦，诺，林大哥，那个金卡，我那个他们林大哥，你讲的这个都不可能的。这个我跟你讲，如果真的是这样的话，我跟你讲，这个品牌就不会让这些在金字塔的人，他为了这样子来跟我们买，或者是说他才会有这种行销的市场。是你东西一定要有这个行销的市场，才会有人这样子做。所以他并不是看你什么卡他就给你的。所以他好玩之处就是在这里。所以为什么这个二手包爱马仕还这么红？原因对他二手包还有的赚，就还有的赚。所以你们的这个包怎么那么珍贵，都怎么搞出来呢？这些都是一些就是说一般的民众啊，或者是说有些金字塔的顶端消费者，他们更聪明，他们可能拿到新的，他拿把新的卖给你，他买二手回去。哦，他这样可以赚多少？如果他拿新的来卖的话，他新的来拿的话，如果在台湾拿的话，他们一般一个包包可以赚个50000块吧。哇，那真的很聪明，再买又没有这么贵。所以我们可以接听大家的意见。来，新北市的杨先生，杨先生您好，请说。杨先生，哎，你好，杨先生，请说。哎，我是认为这些有特权的人了，是，他利用特权，造成我们台湾的漏税啊、走私这些东西，在中国大陆的话，最少10年以上。哇、wow, 是是是、啊、我希望好感谢您透讯。所以我们说基本上大家要小心，像这样子的话明显就是漏税了，所以他这一次损失惨重，因为他带的这100多万的这个精品可能全部都要被没入了。来，云林的林先生，林先生您好，请说。林先生您在线上吗？你好，大家好。是这个人的图，林议员你做过刘慧你就知道了。恁一般咧出入迄个机场吼，拢有人咧接管。管，三去要钓到迄个管员的宝，伊是衰啦。因为一般就伫咧跑单班的吼，拢甲海关交接好啊，要坐几号班机回来。好 ，OK， 感谢您的意见。我有听过以前的那个牛肉的时候，真的到有海关是这个把这个牛肉弄进来。现在不会了，现在不可能，因为那个狗的那个嗅觉非常，这个小朋友我们出国都要自己点海关通关的时候，这个对，就有这种。来，高雄的陈先生，陈先生您好，请说。你好，是。
我们在高雄卖这个爱马仕很好卖啊，因为我们都请空姐和外交人员带啊。真的，陈先生，那你要给那个空姐这个费用多少钱？啊，不一定啊，看价钱啊，有的有50万一个包的啦。哦哦，所以很好卖啊。那为什么你都没被抓到？没有，我们请他们带的啊，不是我带啊。对了，他带来卖我们啊，没有关系啊。OK， 好，哦，是这样子，外交人员跟空姐啊。好，所以我们看到了，就是说告诉大家呢，这个帮人家带东西是有风险的之外呢，而且这个最好还是诚实申报，否则如果被逮到之后呢，损失非常惨重。休息一下，马上回来。Showgirl 贴身指导让玩家好兴奋，因为他们穿的总是那么清凉，但却有女模控诉定妆的时候被经纪人强迫当场脱内衣。我到现场的时候，我才知道不能穿宽版的内衣。然后他在所有的就是很多工作人员跟 showgirl 的面前，然后包括他自己也在场，叫我当场脱掉内衣，大喊两次，叫我脱掉内衣，你给我脱掉内衣。时间回到1月18号，经纪公司原本传的是这张陆海空三军套装，30号彩排现场却变成低胸中空超短裙，临时没准备其他防护措施，肩带外露，当众被呵斥内衣不准穿，让他感觉又委屈又觉得不受尊重。我是告诉所有人。我说，如果说你们没有办法确认说你们的肩带跟背带，好、哦、没有办法藏好的话，你们就那衣服里面穿着 new bra， 你们就把内衣脱掉就好。我是有穿，自己本身有穿，现在吗？对，现在有穿。哦，那这个会露出内衣肩带？就是要稍微可能拉一下。其他 showgirl 一次被下封口令，一律正面回应。经纪公司说，一开始本来就要女模穿这套中空装，是投诉人自己没接到最后定妆照，双方各说各话，投诉人也准备到警局备案，控告性骚扰。哇，这个行业这么复杂，实在是哦。但是因为它是电玩展，然后又有这样，宏威，你们在台北市也会常做接到这样的投诉吗？我自己本身没有接到类似的投诉，但是我自己觉得这个案子哦，已经我觉得另外暴露就是说，我觉得台湾的 showgirl 的文化哦，已经到了你说，卖汽车、卖电脑，哈，或者卖书也有 showgirl， 对对，没有没有，但是我觉得那个就是你的穿着就变成要很清凉，然后否则的话你就不够专业。我觉得好像现在会有就是说，哎，你要做 showgirl， 你就当然就是要穿着这样，你要有这样的心理准备。那我当然我自己是母亲，那刚才明就说，如果我的女儿要我都说我当然不准这样子，因为如果是这样的话，好像你今天进入这个职场，你什么叫做是专业，什么叫做是这个，等于说你在认真对待这个职业，就是你要配合穿的那么暴露。我觉得台湾有一些文化应该要做一些改变。我支持这个女孩子，我支持这个 show girl 去告啊，本来就是这样子、啊。所以，但是刚才侯威议员刚讲一件事情，我们在场的是说这个都是专业度的表现，不穿内衣也是很正常。这个问题不让邱委员讲是不行的，来邱委员讲。我女儿很漂亮啊，好，但是我绝对不要我女儿去做 show girl， 为什么呢？因为在 show girl 里面，她一定会要求你不穿内衣嘛，嗯，那甚至要你穿丁字裤嘛，哇，而且在里面，事实上那个环境很复杂嘛，我觉得如果不愿意接受这样的文化、这样的环境，那就不要去做修课。如果你去做了，你就心里要有个准备，那么你会遇到这样很多层出不穷这样的事件。是，对啊。但是我们看，其实啊、哦，你看他在讲哦，他其实实在很委屈，因为你去当庭啊，当庭你给我脱掉或怎么样，这个其实是很难干。阿杜，哎，我跟你讲，那法国红魔王他们为什么可以上工？对对，那个人家是上空秀啊，本来就是这样子、啊，都没有上空，那个是你愿不愿意去做那个行业？可是那个女孩子临时，我跟你讲，这种秀哥的做事要不能有这种肩带，不能有什么都不能。你这我跟你讲，像跳那个芭蕾舞有没有？跳芭蕾舞，他为什么可以？就装个那个肩带的那种，但是我觉得在职场上哦，就算不露出来，这个经纪人的讲话方式也应该要有一点稍微调整一下。仲杰兄很默默的说，我也觉得这是专业。对，我其实有把这个讯息问我太太的想法了哈。那当然，这我以下内容不代表我太太的看法。那我说，怎么会有这种事情发生？他说，其实秀场这几年变化真很大。我就说，这种电玩展应该这么说，自从就是日本风吹到台湾来，这个已经变成是吸引人潮一种方式。那
那我要说一件事，其他的小姐是不是，其他的这些女模，她是不是也接到这样的讯息了？那如果其他女模都有接到讯息，她也做了适当的装扮，她没有做这件事情的话，那表示她可能在这个工作上面，她并没有先打听。我们先就大家同意休克是一种职业的情况，那么这是第一点。第二点呢，那么我要说明一件事情，但那个男生就是经纪人，在这么多的大庭广众直接说你把他脱下来，其实任何人听了也会不开心。所以经纪人说这句话，我认为可能也是某种程度，他觉得已经到展场了，你怎么还不知道状况？这种方式，所以我应该这么说，各打五十巴掌。就是说，如果我是一个专业的一个 show girl， 我是的话，我应该是在最后一分钟还要确认我今天应该穿什么衣服。是，那我是一个专业经纪人，也不可能去保护，应该要保护你的这个你旗下这些小姐啊，这样做我觉得他也太嚣张。是。是哈，但是我们其实，在职场里面有些东西要先打听啊，哦，就是说要打听，包括这家经纪公司到底是一个怎么样的公司，你都要打听这个哦。就是说你有一些姐妹，她再问一下，有些老板哦，他未必人品很好，有些甚至很猪哥哦，我不骗你，真的自己要很小心哦。那我在这边也在哦提醒一下大家到职场里面，那今天还有一个很不幸的消息哈，就是我们喜欢的外婆澎湖湾。哦的潘安邦先生，他今天在哦林口长庚医院过世了。哦，他只有52岁，听说是心脏，所以哦过几天天气会冷，很拜托我们很多朋友要小心所有的心血管疾病。小总在这边先祝大家过个好年，谢谢。好，我们下次再会，拜拜。